大家好，我是万盛包装的张平，现在为大家演示真空高山臭肉。演示过程：一组4个，按规格容量注入2/3的自来水，4个灌注完毕。接下去我们做真空测肉。打开真空箱防护门，将商品侧放于真空箱内。锁紧防护门，关闭放气孔，打开真空阀，开启电源，观察负压表至0.02兆帕。关闭电源，保压2分钟。打开放气阀，至负压表归0。打开防护门，取出产品。瓶身没有肉液现象为合格。瓶身出现明显水珠现象为不合格。以上演示过程是我们万盛公司高山测肉流程。